就是我的那个沈阳有一个助理，然后呢他刚好老师要去北京，那我就请他过去北京上课，那他就是要特别订一家旅馆，就是要上七天课，然后在那边住旅馆，然后白天到晚上都是很多功课的，然后排得满满的。然后但是呢我觉得说他的效果特别好，他就是一回沈阳的时候，他第二个月他本来月经都痛得不得了，然后呢每一次都不能上班，他说他的手啊他的脚就好像从他的身体要被切割的那种感觉。但是呢他一到北京上完课之后呢，一回沈阳他月经来的时候他都不知道，他都没有感觉，他就很开心。那我就想试试看第二个月看怎么样的情形。第二个月之后呢也是一模一样的，就是从那个时候之后月经就不痛了。我觉得月经痛是每一个女孩子的困扰，所以像你们有一些小孩啊有月经啊那些他就觉得很好。然后他也是偏头痛，我的那个助理，那老师本来他偏头痛也不敢给老师开穴，但是他开完穴之后马上那个头痛就不疼了。所以这个也是我亲自体验，那就是我才会被说服说这个长生穴是一个好东西。要不要讲我自己的啊，既然都已经话题在这里了，那我自己的体验呢是我有一个六公分的那个 goiter， 那 goiter 是菲律宾人常见的一件事情。那我老公学完之后呢，他就每一次他就说哎呀，我可以帮你，我可以试试看看那个 goiter 有没有办法消肿。然后他每一次把手放在这里，那晚上只有晚上才有空嘛，那他是睡觉的时候就把手放在那个喉咙上，然后呢他每一次就说我还怕他放在喉咙上他会忘记了，就晚上我他睡着了会把我掐死我还是把大脑挪开，还是不是一个很用功的学生，而且也不是很积极的这样子在处理这件事情。但是最奇妙的就是什么，是我的那个喉咙有长茧， polyps in my throat。 我本来就是讲话是沙哑，因为我是做学校的，所以讲话讲得多，所以呢我的那个喉咙我的那个声带有茧，有茧的意思就是说有 polyps。 然后我看了三个的 ENT doctor 耳鼻喉科医生，看了第四个，那他们每一个都说我一定要开刀或者不会好，那我还是不死心。看了第四次的时候，那个医生就说你除非你把你的讲话的方式改掉，或者你要学习讲话之后才来开，或者没有用。那我就决定不开。但是呢就是在处理我的 goiter 的过程中，就连我的 polyps 都把它那个消灭了，所以变成了我现在跟你讲话你都不觉得说我的声带有什么问题吧，除非今天是有感冒的问题。所以呢我是觉得说这个是真的一个很 interesting 的 phenomenon， 是很可信的一个东西。加上我不是那种很随便，连医生的话我都不听的，所以呢那就是魏老师，我也从来不吃药的人，所以呢我觉得说魏老师的这种方法对我们人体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东西。 OK， 那 that's it， that's all I have to show you。 谢谢。